然后呢，就是你想要什么风格的导师，是学术大佬还是新生代，是放养型还是关心型，是压力型还是鼓励型。在这里呢，我就说一下我的观点吧，然后分享一下我的导师。他就是特别关心我，然后又给我很多指导的神仙导师，不管是在学术上还是生活上，就方方面面吧。我们几乎就每天或者是一两天都有聊天的这种。就我一入学，他就给了我毕业论文的题目。那我现在研一，但是我的毕业论文其实早就已经写完了。生活上呢也是，甚至分手的时候，我导师还给了我超级多的建议还有安慰。然后包括新冠阳了的时候，他还安慰我，就是不用害怕，因为我症状比较严重嘛。还有就是我特别感动的一件事，就是我好像无意之间和他说了，我现在在还花呗，因为当时报考研辅导班的时候，就是用花呗付的，现在还在还。然后我导师有一次就特意和我说，如果生活上有什么困难的话，就和他说就行。当然他也是经常给我发钱，其实我也没干什么活。然后呢，实习找工作这些就更不用说了，真的给了我超级多的建议和帮助。所以我觉得选择导师并不仅仅是为了完成一个学位吧。如果你研究生导师选得好的话，真的可以成为你人生中的贵人，或者是你这一辈子的财富。尤其是像我这种家庭条件不太好，我父母给不了什么实质性的引导，而我自己呢也比较迷茫，看不清一些方向。那这个时候有一个经验很丰富的导师一直引导着你前进，就像朋友一样，真的特别好。当然这只是我自己的看法，具体选择还得看你自己的偏好，因为很多人就是喜欢相对自由一些，然后不喜欢让人管着。另外尤其要注意的一点是，如果有同学想在学术上做出一些成绩，或者你想读博的话，还得重点考虑这个导师他是不是博导，是不是研究型的学术大佬，还有他的研究方向。总之呢，导师是非常重要的，一定得慎重选择，不要说随随便便。根据他的研究方向选一下吧，或者是有些学校可以开学之后再决定，你也可以开学以后，上一段时间的课，然后再选。当然这个不太建议，就真的是有点晚了。OK， 现在我们进入最后一步，给导师发邮件。我说这么几点自己的看法吧，就是首先你最好是把自己的简历加上，就是让导师能够一目了然的了解你是一个什么样的学生。就包括你之前的奖项啊，还有上过的一些课程，
还有你的初试成绩这种，如果比较好的话可以加上。总之就是你的一些优势吧，就像找工作一样，然后展现给老师。正文部分呢，就是一定要表现出你自己的真诚、尊重，然后非常非常想跟着这个导师进行学习。需要注意的一点是，如果没有导师很快的回复你，不要死等啊，因为很多老师他就是不回你，你等到开学他也不回你。所以说，多发几个老师也没啥问题。很多人觉得这个广撒网不太好，其实没什么吧，就像找工作一样，这也是一个双向的选择。老师们也都是理解的。我当时就是发了3封邮件吧，其中一个老师到现在也没有回我。就很多老师就得等到你开学去现场去找他才行。那今天的分享就先到这里了。下一期视频我想和大家分享一下我是如何在研一用了差不多大概1个月的时间写完毕业论文的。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或者给我私信，我都会回复的。拜拜。Hello， 大家好，这期视频没啥想说的，就是一心想给大家送福利，这不冲刺阶段了吗？我知道432的同学有多卷，所以就想把自己整理过的简答题分享给大家，希望看过的同学都能上岸。然后我来介绍一下这份资料的用法。首先呢，我是按照章节整理的，每一章呢先是列了一个问题的大纲，然后对每个问题分别整理的。主要是以贾俊平老师的统计学为主，综合了课后题、很多院校的432真题，还有盛才的一些资料。盛才网站上关于432的资料我基本都看过了，然后它适用于目标院校考统计学的同学，当然作为期末考试还有考研数学的一点点参考也是可以的。需要强调的一点是，这份简答题是我在冲刺阶段整理的嘛，所以说我综合考虑的因素就比较多，算是我对每一章的一个思路的梳理总结，它不只包括简答题的内容。我是把很多东西当成了简答题的形式整理了下来。在去年这个时候，我除了做真题和模拟题之外，基本每天都会复习和整理这份简答题，一有什么收获都会进行修改，直到改到了考试。大家最好是按照自己的思路整理一份，然后呢，把我的这个作为参考。最后呢，知道大家时间都很紧，我就话不多说了，加一下评论区的 QQ 群就可以直接下载 PDF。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在评论区提问或者是私信我。拜拜。Hello， 大家好，距离考研还有40天了吧？我知道现在肯定有很多考研的同学都很焦虑，不管是什么原因吧，就是感觉学习进不了状态，想学但是怎么都学不进去。今天呢，我想和大家分享一个我在考研时用到的一个小方法，可能它看起来有点蠢，有点幼稚啊，但是我觉得还挺有用的。这个方法呢，它需要用到一个便利贴，还有一个随便什么东西的容器。我把它分为3个步骤。第一步就是在便利贴上写上你此刻最想完成的学习任务的其中的一小部分，因为这里的任务要非常的小，非常具体，难度也不能很高，最好是在20分钟内可以完成的。比如说我今天想复习行列式这一整章的内容，那这一章它可能包括7个部分，包括行列式的定义、性质，克莱姆法则展开定理，还有我之前整理的一些错题等等。然后呢，我就会在便利贴上写上复习行列式的第1小节，行列式的定义和性质，就这么多，别的都不要再写了。然后任务的下面写一个奖励自己的东西，比如说吃一包零食，或者是看5分钟的手机等等。这个奖励的大小可以根据任务的大小来定。然后是第2步，我会把这一页便利贴给撕下来，放到一个最显眼的位置。然后呢，就什么都不要再想了，立马去做便利贴上的这个事情。第3步，做完之后，我就会把便利贴给叠起来，放到这个专门收集便利贴的容器里边。然后呢，就可以无限的